预警系统。暴雨引发的山洪灾害是我国最常见的自然灾害。山洪灾害造成人员财产损失巨大，在山洪危险区安装国信华源预警系统，提高山洪灾害监测预警能力，是有效避免山洪灾害的重要方式。突发暴雨时，国信华源预警系统以无线方式将安装在西河上游的入户型简易雨量站和入户型简易水位站实时监测的超警戒暴雨和洪水预警信息，发送到在居民家中的入户报警器上。警报！警报！暴雨警报！请立即转移！请立即转移！入户报警器接收预警信号，自动发出真人语音报警和警示灯光闪烁，提示居民做好转移避险准备。警报！警报！暴雨警报！请立即转移！请立即转移！警报！警报！暴雨警报！请立即转移！请立即转移！如居民发现暴雨洪水情况紧急，也可即刻使用国信华源防汛呼叫器，向全体居民家发出紧急广播通知。安装在居民的入户报警器，自动将预警信息通知到户到人，居民应按照预警信号立即转移。国信华源防汛预警，关爱生命，监测及时，提前预警，关注暴雨山洪安全，人人有责。